我们今天这一集呢是由 Santini 赞助的 Jerry 环发杯。那我们这次呢会分为四个单站，这场比赛呢我们将会分为登山站、冲刺点，还有平路站，最后一站呢还有新人王的奖项。那我们将在这四站当中呢角逐最佳成绩，看看最后黄山登山王、还有白山新人王跟最后的绿山冲刺王到底是奖落谁家。哎，你们两位对于这次的比赛有信心吗？有信心啊，开玩笑，我今天拿什么王？我人气王哎、欸，开玩笑，有我的影片，点阅是品质保证，好不好？什么人气王？我鲤鱼王哎、欸。好啦，话不多说，我们即将准备进入到我们第一站的赛事，但我们第一站准备即将进行上坡的考验。OK， 我们就到赛事现场。OK， 我们来跟大家介绍一下这四个颜色的四色山到底差别在哪。黄山呢，可以定义就是这场比赛的总冠军。那在所有战术累积下来之后，只要总成绩用时最少的选手，就是环法这一届的总冠军。绿山为了鼓励车手在赛事当中会设置很多的冲刺积分点，只要在冲刺积分点获得累积积分比较前面的选手，就可以获得绿山这样的特殊殊荣。红点山，那它也就是 King of Mountain， 就是我们 KOM 赛事的这个代表山。那红点山呢，代表就是你在所有的这个爬坡站当中，在爬坡站所累积的积分，分数越高的人才有办法穿着这件 KOM， 也就是红点山的这个特殊衣服。白山，那白山呢，它就是奖励年轻有为的这些参赛选手，你只要在26岁以下，你的总成绩用时最少的这样的选手就可以获得白山。那以上呢就是这四种颜色所代表的意义。那如果大家在之后看赛事当中，也可以特别关注这些选手哦。OK， 我们已经来到了 Jerry 杯，这是 Jerry 杯环发赛第一站。我们今天要来挑战呢，总共有四个分站。那第一站呢，也就是登山站。大家知道登山站什么意思吗？等下去登山，想办法在爬坡的这个过程当中，第一个到终点呢，就可以获得登山王的这个殊荣。那我们现在呢？就是一个荣誉嘛，会颁发一件红点衫给冠军的选手。那我们现在人在丰贵嘴，那因为我们担心大家的那个强度太高啊，我们也在规则上稍微变更，所以我们待会呢会从丰贵嘴的最后一 K 这边的位置出发，那途中呢会经过经典的佛字。那经过佛字之后呢，大概就剩下500-600公尺了。那最后这一段呢，就是在倒数终点前的100公尺，你要从骑车的情况下下车，然后开始变成扛着车冲向终点。那只要第一个抵达终点的人，就可以获得第一站登山站的冠军。OK 吗？是扛车王吧？不是，登山王。哦。好，那话不多说，我们就准备开始挑战。上坡还是我的天下、啊、一开始还想说让他们一下，没想到出发之后就看不到人影，最后就算要扛车
恭喜准备拿到一战登山王冠军，耶、我带回王通电山。我们已经来到了第二站，刚刚已经完成我们的就是登山站了。有没有看我身上这一件衣服？我已经拿到红点山的这个殊荣，我现在已经是暂时的登山王。等一下我们这一站呢，第二站要来挑战的是冲刺王的这个奖杯。那这个冲刺王的挑战呢，我们现在人在关山河滨公园，待会我们即将进行一个冲刺的挑战。那这个挑战呢，待会我们会进行两圈的绕圈，这一圈是500公尺。那我们在第一圈呢会绕圈，用正常骑乘的方式，在第二圈我们会摆设脚锥的位置，在脚锥前都要用骑车的方式完成。所以我们这次的目标要骑乘800公尺，然后接下来呢，到脚锥之后下车，开始推着跑，然后往前完成200公尺的跑步。所以我们的冲刺王不是骑车冲刺，好不好？是推车冲刺，看谁推得快，就可以获得这一次的冲刺王。接下来一定可以好好拿到冠军，我有信心。有没有看我身上的红点衫？我会延续着我上一站拿到这个冠军的优势，继续保持下去。这一站冲刺王，我也是胜券在握啊。别的我不敢说了，登山我真的不行。可是你有没有看到平路？瑞克多加上壮硕的身材，冲刺王一定是我非我莫属，好不好？开什么玩笑 ？3、2、1，Go！ 耶！出发了！我一定要抢得先机！恭喜天母逢你手获得冲刺王的冠军宝座。裁判都你的人啊，这样也没判。啊，你好厉害。嗯。你这样敢穿吗？敢穿啊，我现在穿。嗯。对吧？嗯。你是没有人想看你换吗？不舒服。你又不是小 U， 你这边换谁会想看嘛？不好看哎、欸，这样不好看。不公平，是你这种绿衫这么不名誉。不会好不好？那句话怎么讲？裁判也是我的，球证也是我的，你怎么玩？就凭你斗得过我吗？啊，不比不比，走了走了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一号泽瑞 Jerry。哎、欸，大家看到这个频道名称，知道叫什么吗？泽瑞 Jerry， 没错，一定要投给我嘛。如果没有投给我的话，跟你讲，频道直接关掉了啦。好，关掉。投给我，记得一号。高小玉，大
家好，我是二号候选人二号，请记得投票一定要投对我二号二号，请大家支持我成为新人王。如果最后呢我获胜成功的话，我会举办一个感谢祭来感谢大家，谢谢大家的支持，谢谢二号二号，谢谢谢谢谢谢。是，我三号天母黄鱼手，当然是投给我，开玩笑。哎，我是凡人的代表，哎，没有我，你们就没有激励的目标，你们也看不到我瘦下来的样子。不然，不要在那边情勒可以吗？不可以，一定要投我，不然就投小鱼。我要看感谢祭。选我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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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这里，这里，这里。恭喜小鱼获得新人王的殊荣，这个白衫是属于你的。谢谢。期待你的感谢祭哦。已经来到我们最终决战点了。好嘞，我们目前已经一人都在各一站获得就是单站的冠军。我刚刚已经获得第一站，也就是登山站，很可惜啦，就是上一站新人王竟然会让小鱼拿走。谢谢大家的支持，这些网友真的是听到感谢祭，每个都直接给我这样。我有上网投点他。连你也投太票，我也想看啦。应该的吧，实至名归。重点是你这绿衫。太不道德，实至名归，太不道德，没有人用这种方式的啦。要是那个规则是人定出来的，要想办法用头脑。既然是这样，我们最后一站目前累积的积分如下：我已经拿到了13分，小U有11分，我8分，对，天母路是8分。那我们等一下呢，将从这边大概是西山国小位置出发，目标呢终点站会是在圣人瀑布的位置，全长大概不到2K。但这个路线当中有平路，有微微的上坡。那在最终这一站，如果谁可以获得第一名，就可以拿到5分的积分，就可以获得，也就是这次 Jerry 杯4站当中总共的总冠军，也就是黄山的殊荣。你说赢有没有什么秘诀啊？我是，我跟你讲啊，刚刚来的路上不是很热吗？梁卓很喜欢使唤我去买饮料，然后饮料是我买的，就知道会有什么结果了。3, 2, 1。最后一站，我要想办法保住我的积分优势。
喜第一届 Jerry 杯总冠军 Jerry， 耶、yeah! ！获得黄山，耶、yeah! ！太感谢，我在这四站当中非常非常努力，想办法去争取每一站的积分。虽然有几站滑铁卢，尤其在刚路上还给我在饮料里面加料，我刚直接中途还去厕所，差一点这一站就输给小 U 了。还好我在最后坚持下去。恭喜你，黄山，耶、yeah! ！恭喜你吧。那我们今天片就差不多这边结束了，很感谢大家看到现在，就是我们一出闹剧，竟然在四战的当中非常苦手的呈现给大家。最主要这支影片呢，就是要告诉大家，环发赛事呢即将开始啦。所以我们身上穿着呢，就是今年2022年最新的 Santini 推出的四色衫。那如果大家对于这些衣服也非常兴趣的话，欢迎点下方资讯栏链接，都有更详细的介绍哦。还要跟大家分享一个好消息，如果大家里面看到这边，我们在7月3号呢，将举行一场 Santini 限定的环衫环发限定约期活动。当天呢，我们会在原住民主题公园出发，然后一路骑到风柜嘴，只要在前120名完成，就有机会获得小小的赠品哦。好，那我们影片就差不多这边结束啊。我是你的家人梁哲瑞，我是天母冯里所，我是小优，记得帮我们影片按赞、订阅、分享、开启小铃铛，我们下一支影片见喽，拜拜。